今天我们来看这部 C 品牌的韩国饮水机。这部饮水机出现了漏水问题，我们现在开始检查看看哪里出现漏水。首先我们需要打开顶部盖子，为此我们先松开前盖螺丝，这样前面面板就可以轻松打开了。接着我们先接上水源，然后开始放水进入饮水机。通过这种方式，我们能够更直观地查看和确定漏水的具体位置，因为漏水的位置可能不全局限一个地方。经过细致的检查，我们发现问题出在电子阀的接头，原来是电子阀的接头处塑胶圈老化，失去弹性，导致漏水。这种情况在使用时间较长的饮水机中比较常见。为了彻底解决问题，我们需要更换这些接头，同时也一起更换相关的水管。更换时需要确保所有接头和水管都正确安装并紧密连接，以防止再次出现漏水。更换完毕后，接下来我们再次放水进行试机，仔细检查所有连接处和接头，确保没有任何漏水现象。如果没有发现漏水，那么这次维修就算是成功完成的。我们将面板装回，并拧紧所有螺丝。如果你有任何关于饮水机维修的问题，请联系我们。感谢你的收看。